高市早苗上台以后，国会里头的一个质询，你说这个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你这个意思是，难道我们要跟中国大陆开战吗？高市早苗采取的一个方式就是我不收回，后来又发酵成了一场北京和东京之间的一个外交冲突。高市早苗把安倍的说法再往前演绎了一点，所以高市早苗瞬间变成搞事早苗。他的逻辑是，大陆这边进行封锁的话，那是构成了启动集体自卫的条例。日本因为被麦克阿瑟整治之后是一个阉割国家，主权并不完整，没有一个真正的部队，但是他的部队又是真的。自民党内的安倍派为什么还能够影响高市早苗呢？大家好，我是来自宝岛台湾的历史哥李修。大家好，我也是来自宝岛海南的陪你一起看事的王骁，欢迎来到视频播客岛岛连线。哎呀，我们这个岛也是稍微割了一下，但是我们这个立刻我们要重新开始来把它给恢复过来。最近呢太精彩了，而且很多事情我跟你说，要么呢是涉及到这个中国大陆整一个国际战略的这么一个安排，另外一方面，由于中国大陆国力啊，或者是外交啊，或者国际战略啊，打的是有模有样，有招有势，所以呢很多的这个外部的这些势力，导致他们也都有了自己的一些情况。那我们要整体来进行一个分析，而很多事情最后都会涉及到我们的两岸议题。首先第一个就是大家最近聊的高市早苗上台以后，有一个很经典的他们这个日本国会里头的一个质询，就是一个反对派的议员跟这个高市早苗说，你说这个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你要不要收回这个呀？你这个意思是，难道我们要跟这个中国大陆开战吗？然后高市早苗他采取的一个方式就是我不收回，就是他也不解释，但是他就不收回。然后呢，这个事情后来又发酵成了一场北京和东京之间的一个外交冲突。然后现在呢，两边呢都有过激言论，但是呢，现在也都是逐渐的呢在回归到我们进行一个战略上面的一个讨论。然后另外一个事情就是大陆对台湾岛上面3个人发了一个通缉令，这个也是非常好玩。所以这些事情我们怎么样把它连在一起，对不对？我们先说一下日本，就是日本这个高市早苗的这个事情，历史哥来说一说你的看法。高市早苗他这一次的具体呈现，过去都讲台湾有事，日本有事，这是安倍的说法。高市早苗糟糕的地方是他把它再往前演绎了一点，所以高市早苗瞬间变成搞事早苗，对吧？大家说那么高市这来搞事的，我觉得他会洗涤很多绰号啦，以他目前这极具特色的嘛，什么妈妈桑啊、车力巨人，最新叫搞事。那这里面到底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他的逻辑是，如果大陆这边进行封锁的话，那是构成了启动这个集体自卫的一个条例嘛。那大家也知道，日本因为和平宪法当年是战败国，然后被5星天皇麦克阿瑟一番整治之后，日本是一个阉割的国家，它的主权并不完整，它没有一个真正的部队，但是它的部队又是真的。你说这什么真假啦？说没有真正部队是真的，因为我们都知道，军队最重要的2件事，一个是防守，一个是进攻。而日本的进攻权是被拔掉，所以它不能叫军队，它叫自卫队。所以我们看日本的话，常看到海上自卫队、陆上自卫队、空中自卫队，那就是这样，所以叫空自、海自、陆自是这样的一个概念。可是日本呢，他们长期以来这一种对于强国的追求跟迷梦是长期的，尤其是二战虽然经历了重挫，但是二战之后朝鲜战争爆发的时候，美国大幅的加强日本作为后方基地嘛，相当于给日本开了一个小灶。第一，这些除了最甲级的战犯被处理掉之外，很多人就没有被处理掉了。所以今天的日本政客为什么这么用？因为当时美国急需把日本作为战后应该说是作为整个朝鲜半岛战争的后勤基地，所以呢，本来在日本战败之后，1945年，当时根据波茨坦公告的要求日本必须被阉割掉战争能力，而这些战争能力通通都回来了。所以我们可以看到日本的很多大财阀今天还是当年那一部战争机器的遗绪。它的这个 logo 台湾人叫 Mark 很多都是造飞机的，比如说最有名的Mitsubishi 三菱叶子，马自达开马自达当然会迟到，要小心对不对？那个翅膀。所以大家了解到了吗？这里面他们就是当年这个大财团的这个遗绪。那日本在二战的时候，虽然借着这一些后方做军事做相关的这一些零组件维修所以它的工业基础得以迅速的恢复，人才重新受到重用，整个活络起来，就盘活了日本的经济。当然，日本当时他们的政策也是相当聪明嘛，他把从美国转移出来的这一些白色家电轻工业他们做了很大程度的吸收跟布局嘛，所以就创造了日本最有名的这个神武景气嘛，然后就而后的发展大家都很熟悉的，直到泡沫经济的时代。所以大家要知道，日本现在这代政客，他们心目中在他们小时候对于那一种日本那个意象是非常发达跟强大
大，是整个亚洲的领头羊，世界经济第2强，这样的灵魂是根植在日本这些人、这些政客，尤其因为右翼没有被清算彻底，所以就会长期存在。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谈中日关系的时候，你会觉得比起来都很爱左右横跳，但韩国人就相对的来得懂得礼节一点。虽然是宇宙大国，但他们总会玩出一点花样。比如说最近我们看到李在明，一开始很多人也不是很喜欢他，觉得他怎么先去跟川普低头了嘛？这我们之前讲过一集，结果后来我们的预言还真的是成功了，就是李在明确实用了相当漂亮的方式，把董王唬的不要不要的嘛。上次有提到 YMCA 朝鲜仪仗队，然后再来一个金王冠，哇，全部就搞定了。今天我们也会稍微聊一下这一块。好，所以拉回来，日本的问题就在这里，这个就是他们的灵魂，所以他们一直迷望着说自卫队应该要回到那个真正的军队，那个才是强大日本的表现，那个才是日本这一大堆大企业他们当时的原型啊，就是基于军需工业，基于这个强国强兵的一个状态，那才是完整的日本。所以在这样的一个幽灵的牵制之下呢，日本的政客但凡有点机会，他们就会展现出右倾的倾向，尤其是长期执政的自民党，因为这个自民党当时就是把这一些右翼的政客收拢之后，按照美国的意愿把他们安定下来。那这个安定下来又结合上日本从明治以来那个不透彻的从上到下的改革，所以这些议员就变成世世代代像个封建领主一样，大名已经不在了，但是这些从武士阶层所演化出来的国会议员成为新时代的大名，然后呢，世世代代的一棒接着一棒，不断的在他的领地之上担任国会议员，进而进入内阁，进而甚至当上首相。最有名的当然就是一家三相的安倍晋三嘛，从岸信介他的外祖父到他的叔祖父佐藤荣作到他自己，而且任期都非常的长，但是他是来自一个乡下小地方的一个国会议员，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构，所以导致日本在转向的时候，它的复杂度又比韩国来的更大。还有一个是日本的整体的规模也是韩国的2倍以上，所以它本来它的复杂度也更高。还有一个因素是它是美国驻京的核心，所以这几个因素扣在一起之后，那我们就来回答刚才王骁问我的那个关键的问题，我怎么看这一次历史背景交代完了，再来就是高市早苗个人的一个状态，他的上台是非常非常不容易的，他甚至不惜跟自民党长期死对头维新会来合作，这件事情几乎是在前首相菅义伟的脸上践踏嘛，因为菅义伟本来就是属于关西这边相当话事人，结果呢瞪着人家的脸，可是他没有办法了，因为公民党实在是吃不起高市早苗背后那一团贪腐集团，他背后最大的贪腐集团就是麻生太郎这一些黑了政治现金的这些家伙，结果高市上来把他们统统除罪化了嘛，所以麻生派是高市最后能够成功翻盘的关键嘛，这就是他欠的一。第二，以这个大阪关西作为核心的一个维新会呢，他们长期在关西这边的卖点就是他比自民党更右，再加在地性，所以这是他们的基本盘，所以他也必须非常的右。而且大家了解到，在关西喊右，相当于站着说话不腰疼啊！你在东京喊右，你要顾忌到东京是日本的政治中枢啊，大阪是经济跟文化中枢，这个在东京的这些外国使节团都没什么感觉啊，所以关西来的议员特别右，特别是大阪维新会就是特别爱闹。好，所以高市欠第2条，因为他是靠维新会加进来，他才能就格外联合嘛，就是这些人不入阁，但是他联合在一起。第3个，高市早苗呢，他所模仿学习的对象就是安倍晋三，这也是他主打的路线，他的一般老百姓的支持度主要是来自于这样的一个标签。所以你看欠了这么多债，第4个他原本的人设就是极右翼，所以呢这些东西让他在上台之后，他必须急速的让这些东西有一个落地，好撑过所谓日本首相1年的考察期，否则他就变成那1年1项之一，就他前任石破茂的一个概念，或者是安倍第1任啊，你也可以看到一大堆这种1年1项的状况。所以当高市早苗顺利的处理完川普跟这个中国国家领导人见完面之后，接着他的民望送到80%嘛，他就必须去面对这些事情。那借着他这个80%的民望的时候，我觉得他就来了这一招。可是我认为他太急于求成，这跟高市早苗的性格也有关系。你看他在处理就是这些事情的时候，他是非常非常急促，而且为达目的不择手段，包含跟维新会谈判的时候，所以要巩固自己，要就完大。高市早苗从政就是这样嘛，他从一个很正常的一个学者出身的官员，到后来在国会里面是以卖人设为主的，你就知道这个人他跟安倍有个特质是类似的，只要能够成功，我啥都可能干。所以呢，他刚才欠了这么多的债，他必须要还，所以他就来了一个比安倍晋三更加激进的，超越台湾有事日本有事的说法，就是当大陆这边如果在台湾有这个军事上的行动，而且只是封锁的话，就是触发日本集体自卫权。这件事有2个大点是非常可怕的。第一，你还当台湾是你的殖民地吗？这是中日最敏感的问题啊！
第二，因为台湾确实不是日本的领土了嘛，琉球是不是都要带商榷，对吧？那你相当于是一个攻击型的说法哦，那你不就落实了自卫队往军队转型的逻辑吗？第三，潜藏在下面的点是什么？日本早早的已经把出云级直升机母舰改造成可以让 F-35B 做起降，并且已经做过正式试验的，它也订了飞机了。那等于是更加落实了你这个直升机护卫舰原本还可以强行解释成说我这自卫是拿来反潜用的，因为大家也知道直升机主要反潜嘛。结果你换 F-35B 不就是进攻型武器了吗？那你这个自卫队还是自卫队，你这是军队。但如果是军队，那就是摧毁了中日在基于1945年依照波茨坦公告的天皇投降诏书的基本逻辑啊。那这个事情就非常的大条，这也无怪乎啊，中国大陆外交部的回应是如此的强硬，直接说4个字叫迎头痛击。所以这件事背后之严重性是在这里，这是我就对于这个高市早苗这些行为，但是你可以了解到，他是基于他的国内需求，他的自身的执政需求去讲这些话。但是我认为他低估了整个在 APEC 之后，或者说2025年这个大变局之后所出现的整个东亚的地缘政治的新的态势。我觉得我们可以继续去深挖一下，就是高市早苗他的这个个人需求是什么？因为当我们去看到日本政治的时候，我们要看到这样的一个事情，就是日本所谓的政府领导人他是日本首相，但是呢，日本的这个制度我们要了解一下，就是我们之前也和观众朋友们介绍过，日本的制度呢，它是一个内阁制，所以说它其实是老百姓去选的是议会议员，然后呢，议会议员们来选谁来当首相，它是这样的一个东西。这个小事开大会，大事开小会，相当于啊，在日本国内啊，谁来当首相这个大事儿不是所有的这个国民来决定的，而是这个议会里面的这几百名议员来决定的。那么好，议员们呢，他又分成各个党。那么日本最大的这个党叫做自由民主党，所以简称为自民党。这个自民党呢，它里面又分了大量的派系。为什么呀？因为它不是一个因为政治理想而结合成的一个党，它是当年冷战时期呢，为了首先在国际上面反对中苏，在国内呢反对日本国内的左翼势力，被美国被 CIA 给攒起来的一个党。之前呢，它叫自由党和民主党，所以攒起来叫自由民主党。它是这样的，所以所谓55体制，就是1955年的时候，自由党和民主党被攒起来了。那这样的一个党，那么自民党呢，这样攒起来的1955体制呢，我们一看就可以看得出来，它不是一个有政治理想的，它完全就是一个为了反对而形成的东西。那么好，首先第一，冷战结束了，已经没有说在国际上面需要反共的这个压力了。然后国内呢，日本经过几十年的这个改造，它已经相当于是一个非常保守和右翼的社会，在政治上面啊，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哪怕在欧洲，在北约这样的地方，很多的国家它其实是有左翼政党的，对吧？英国有工党，德国有社民党，法国有社会党等等等等。但是呢，日本是没有成势力的左翼政党的。就哪怕今天我们说日本民主党，就是之前那个鸠山由纪夫领导的那个党，你不能说它是左翼势力，它无非就只是不跟那个自民党这波人玩而已。但是它并不能说在日本代表左翼势力，对吧？所以说日本自民党它是一个大帐篷，它里面有各种派系。这种派系是怎么样形成的呢？为什么会有派系呢？日本呢，它分为大量的选区，每一个选区呢，这里呢都会形成一个所谓的门阀，就好像我们说这个安倍晋三，安倍晋三其实是一个在东京长大的政治世家的孩子，但是呢，他的选区其实不是在东京嘛，他的选区是在乡下。那么为什么在乡下的这些人愿意选他呢？愿意选他来代表他们在东京行使权利呢？因为啊，你选他，那么好，他就相当于是形成了一个他自身在当地的这么一个利益链条，就是比如说，哎，你有工程啊，那你要跟他家关系好，那才能拿到工程。然后呢，他去了，他就可以呢在东京帮你争取中央的拨款，给当地有这些拨款。然后呢，比如说学校啊、各种联合会啊、各种工会啊等等等等，他们的利益是围绕在他身边的。但是呢，不是说每一个人都像安倍家这么有实力，很多地方你可能是小门阀，就是比如说当地可能当地啊也有2、3个门阀，那谁来呀？那你就必须要拜码头嘛，你就大哥，今天这一届我想干，那2个门阀你能不能想办法帮我压住？我去，我绝对跟着你混，大哥，哎，就这样子。那你来了，那我愿意来帮你，那你是不是得归还我一点东西？那你就相当于加入了我的派系，这是一种。另外一种，就有一些地方啊，它不一定是门阀，哎，它可能爆冷来了一个新人，要么呢是门阀换代了，这个老人退场了，新人上来了；要么呢是另外一种，就是啊，这家里面啊，他没有产生一个新的接班人，那可能这个老门阀呢，他退了，他是用什么办法？他让他的秘书来接班他的政治遗产，那你去东京，我接着干。还有一种是什么呀？就是有一些新人，比如说我们就类比于像奥巴马这样的人，你其实没有什么政治门阀，但是呢，你通过
过一些方法，像郑丽文、像奥巴马，我通过互联网，通过一些清新的面貌，或者通过一些别的方法，或者说呢，当年这个门阀和当地的这些利益集团啊，你闹不赢了，闹不清楚了，那好，我就趁势崛起。趁势崛起之后呢，我去东京。但是你说你算谁呀？你在当地你能够号召选票，你来到东京你算老几？所以你来到东京，你想接着做吗？你想接着做，你未来选举你要有钱，你要有媒体帮你报道进行宣传，你要有人带你玩。东京，哎呦，辖关这么多衙门，这么多机关，这么多的处室，你说你怎么可能够搞清楚啊？那你要拜个码头，拜一个大哥，拜谁做大哥呢？就拜那几个老人家。比如说，我一直说长得最像那个哆啦 A 梦里面小夫的那个人，就是麻生太郎。麻生太郎就是现实世界中小夫长大的样子。这个是自民党，他是这样子。那么日本首相，我之前在我们的线下那一次啊，我提出来这么一个观点，我就说嘛，一方面以前呢，我做节目我跟大家分享，我们不要把国家拟人化，同时我们也不要把政客拟人化，政客也不是人，越大的政客，地位越高的政客越不是人。你不要去研究高市早苗是一个什么样的人，高市早苗其实没有自己的派系，他是别人的派系把他推上来的，他不是某一个派系的老大。高市早苗作为其他派系推上来的这么一个人，他其实叫做代理人，代理人是没有自己的人格的。但是高市早苗可不可以有自己的人格？未来也许可以有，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高市早苗能不能做下去。这个你能不能做下去，又取决于什么？取决于你的支持率。那么我们就进入到所谓的日本首相。日本首相是一个什么样的职位？首先我们会回顾日本首相这个职位的历史，我们会发现日本是一个换首相换得非常非常频繁的这样一个国家。所以说他的首相有很多的首相，大概的政治寿命就是1年左右。为什么是1年左右？日本的国会一届大概是5年，那么他的这种情况呢，就是你这一届呢5年到差不多的时候，那么呢你就应该要解散这个议会，要重新去选，这是最正常的方法。但还有第二种方法，就是在日本的宪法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权利，日本首相可以跟天皇申请说我要解散这个议会，重新选举，重新选举就要重新来一次。大家可能会疑问，他为什么要解散议会呢？因为有的时候，比如说我当上这个首相了，但是呢我这个首相的权力来源呢，并不是我这一次选举胜了，然后我当上首相了，而是呢上一次选举赢了，然后呢自民党是最大的党，所以说呢自民党的党魁就自动变成首相。但是呢我不是带领这个党赢得选举的人，而是之前的人，但之前的人已经下去了，我是接他的班上来的，但我并没有带领大家赢得选举。但是我们又知道德摩克拉西它是一个叫做多数票决制的这样一个体制，谁能够带来多数票决谁就牛，它的合法性是来自于每一次的票决的授权。那好，一般如果说对自己很有把握的首相，或者说想要获得更稳定权力的首相，他就会希望能够解散议会重新大选。所以我们之前看到石破茂进行了一次大选，结果呢没选好，比之前更糟了。那我们再来到高市早苗，每一个日本首相他有一个情况，就是他有1年的这么一个试用期，并不是真的有1年的这样的一个试用期，只是说呀，他的党内大佬们要试验一下，说你到底有没有能力 carry 我们这个政府。如果说你这1年啊，哇，这个支持率刷刷往下掉，那你就算了，你别干了，因为什么？你回头再干2年3年，准备要大选了，你现在这个支持率这么差，我不可能让你带着我这个党去大选的，那回头我们这个党不就完了吗？所以说啊，一般你有1年的这么一个试用期，石破茂试用期不过，石破茂的支持率太低了，真的太低了。石破茂呢，虽然我们说啊，你看他在卸任前发表了一番关于2战时期的演说，虽然呢也不是非常让这个东亚人民满意，但是呢他呢也是着吧，也算是呢拐弯抹角的说了个道歉 ，OK 了，你这继续努力，你呢未来有机会变成叫做所谓的中国人民的老朋友，但是呢在日本你这个称号是没有用的，未来呢你可以成立一个 NGO 专门做中日之间的交流，这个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呢现在这个生态位呢也不太好做，现在这个生态位被那个鸠山由纪夫给代理了，之前一个是村山富士，现在是鸠山由纪夫。就是如果说这个石破茂你未来想做这个事情呢，你要跟那个鸠山由纪夫去卷，但是呢他也有机会，毕竟他是自民党出来的嘛，鸠山由纪夫是民主党的，代表性更好。对，代表性更好。如果说啊你这第1年你能够做好，那么你下面呢第2年第3年最好的方式呢就是啊党支持你去解散议会，搞一次大选。如果说能搞成下一次的大选，如果说啊自民党可以过半数，那么高市早苗就彻底坐稳了，高市早苗就会向安倍进
晋三一样，彻底坐稳这个宝座，然后呢，他就可以开始他的执政。那个时候，等到那一天的发生，我们可以再重新回头去研究高市早苗是一个什么样的人，高市早苗才会越来越体现出自己的人格化。但是今天，我觉得大家稍安勿躁，不要着急讨论一个试用期的日本首相，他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人。OK， 那在这个试用期，高市早苗他的一个盘子是什么样的？让我们来看一下。高市早苗他的这个盘子啊，有3派在影响他的人，有2派是在议会里面，有1派是在民间。第一派叫做自民党，尤其是自民党内的安倍派。为什么自民党内的安倍派这么强？大家会说，安倍晋三不是都已经死了吗？安倍晋三现在都已经要上幼儿园了，怎么安倍晋三还能够影响高市早苗呢？因为心胸开阔嘛。因为什么呀？安倍做首相的时间太长了，所以安倍的政策依旧在影响日本的国内政策。安倍做的时间越长，越多的利益集团都卷入到了安倍的那套体系里面。他们是不是支持安倍，这并不重要，但是他们必须要支持安倍所留下来的那套政策，因为如果不遵守那套政策，那他们的所有的政治纲领就垮台了。这就是为什么有那么多人他必须要依旧走安倍政策，这是他们在自民党内和对他们选区的各种利益集团的一个承诺，所以他们必须要继续走安倍路线。那么这就是所谓的叫做安倍派，甚至我们可以说他是后安倍派。但是这些人他们要保证你高市早苗，你可不能脱离安倍路线。当年石破茂就在某种程度上想要脱离安倍路线，所以说他们把他给造反了。那么今天高市早苗你不能脱离安倍路线。那么好，安倍路线其实有很多，你到底用什么方法来论证自己不会脱离安倍路线？高市早苗用了一个非常好的方法，就是直接说把安倍的语录拿过来自己背诵。安倍最著名的语录是什么？就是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其实这句话不是安倍在任的时候说的，这是安倍卸任之后说的。所以你就知道安倍对日本政坛的影响有多么大了。他就说了这句话，而且我们要注意啊，立宪民主党的反对派议员在继续质询高市早苗的时候，他说：“那你这个意思是你要跟中国大陆开战吗？你是不是意思要这样？”但是你会发现，高市其实没有解释，高市只是咬定了一句话，就我不撤回这句话，但是他其实不解释为什么不撤回这句话，他也不说我要开战，他什么都不说，他就说我不解释这句话。你问他撤不撤回，他说我不撤回。那你要打仗吗？我不回应。所以我们要知道，一方面我们从中国人的情感上面来讲，我们非常反感这句话；从大陆人的角度来讲，非常反感这句话。但是如果说我们今天我们作为一个政治的观察者，我们不去把个人情绪带入，我们还是回到我刚才那句话：国家不要拟人化，政客不要拟人化，不把高市早苗当成一个人，你把高市早苗当成一个利益集团代言人。然后呢，高市早苗你会发现他只是坚持要说这句话，但他不解释这句话他的意思是什么，就是他其实是在跟他的党内，就是我走安倍路线，你们不要推翻我，这是他在进行一种党的发言，这就是他的第一个。第二个派系是维新会，维新会代表的是什么？维新会代表的是叫做日本青年保守派或者日本青年右翼。这些人到底是一种什么思想？我之前跟大家做过一个节目，我说的是日本啊，经过冷战整一个美国统治下，强迫日本把日本改造成了一个反共机器之后，日本就不可能变成一个亲华的国家，日本一定是一个反华的体制。这个反华你不要管它是真的反华，还是呢它必须要把反华作为一个政治口号，就是日本在脱离美国控制之前，日本是不可能对自己的外交政策做出一个天翻地覆的修改的。日本的反华必须是印在它的国家的战略里面的一个东西，无非就是啊，我今天是明着反还是暗着反。然后呢，这个反华它其实无所谓，它会不会真的出动，它不一定出动的，但是呢，它不能把这个东西给摘掉，因为这是美国给他的任务，它是美国霸权的挂件，你作为挂件你是不可能去影响霸权的，因为我要注意这个事情。我们再回到这里，我们再把这种情绪，我们作为中国人的情绪把它给剥离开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些右翼青年他们还想做什么。他们其实是希望在经过了几十年之后，日本的右翼青年里面有这样一种思潮，叫做民族主义。这种民族主义的思潮其实在各个国家、各个社会、各个区域都有这种所谓民族主义的思潮。这种民族主义的思潮，你说复杂也复杂，说简单也简单。说了简单是什么？就是我想要变成一个更完整的主权。那对于日本来说，它的完整的主权的性质到底体现在哪里？因为日本虽然说它要追随美国的外交战略，但是其实对于日本来说，这种东西追随美国的外交战略这件事情是不写在任何法律上面的，这只是他们的一种政治行为。所以呢，这个不会明显的体现出来日本是一个没有主权的国家。但是最直接的白纸黑字写在纸面上面的东西是什么？就是宪法第9条，日本放弃战争权。所以这就是刚才历史哥所说的，日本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武装力量，它只有自卫的权利，它没
有进攻的权利。日本这些右翼青年到底想不想用这个军队进行进攻？我们不要立刻放在最眼前，就是他们想让军队拥有进攻权，这个是他们来展示日本是一个主权完整的国家的一个方式。我知道这个东西很绕，但是各位观众一定要稍安勿躁，我们一定要把它分清楚，就是有没有战争权是他们在追求的一个事情，要不要使用战争权，这个是另外一回事情。就是我们现在一直都在说嘛，大陆很多网民就说这次不许投降了哟，不许投降的意思是什么？但日本得有权利跟那个中国大陆宣战才行啊，你不然的话，他就作为一个自卫实体，他没有办法做这个事情。所以现在是日本的这些右翼青年，这些人他们争取选票的方式是什么？是挑拨国内的右翼青年人。这些右翼青年人想要什么？想要的是日本显得更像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这是里面，因为日本里面一直有一个声音，就是今天日本所遭受的这一些困难，还有发展的瓶颈，跟日本是一个被阉割的国家是挂钩在一起的。因为日本没有办法正常的成为一个国家的实体的时候，它在很多方面的发展就受限。例如说，它可能就会发生像是当年Toshiba半导体、东芝半导体被硬生生做掉的事情，或者是说，我们虽然日本开发了很多的零组件，但是我们没有办法集成出口，不能做成整装出口的时候，我们没有这个组装能力，但为什么不能呢？因为这些零部件是可以卖，但是组装在一起，你这个有战争国安的问题，你不能出口。所以最新刚刚的消息就是高市早苗跟维新会已经在谈一个新的这个协调机制，要来扩大它的军武安全相关东西的出口。而这个是日本从等于说50年代经济崛起的时候一个很重要的技术积累，因为当时就我刚才前面讲，美国把它当成了韩战或者说我们朝鲜战争的后方基地，所以它有大量的这些。大家要知道，日本包括在大飞机、战斗机或各种美国的军需工业里面，它是有强大的零组件能力的，他们做了很多这些东西。但是问题就在于说，因为你都是一块一块出口，所以它的利润很薄。所以日本一直有一种这种声音，就是我们作为一个不完整的国家，一个阉割的国家，我们的上限有限，没办法真正开发出日本的潜力。你看，以前我们作为一个完整国家，在明治天皇的领导之下，日本是多么的厉害，它是亚洲一，甚至要挑战世界一这样的一个角色。他当年对美国宣战，他就是想挑战世界一啊，所以这个是他们的一个核心的逻辑。所以我一直说，那这右翼的幽灵呢，就回到王骁刚才所讲的那一块。然后呢，这个是第二块，也就是我们说的，各位要注意，这叫做日本的青年的一代。这代人呢，我们刚才说了，他的一个呢是叫做对战争权来反映国家主权的这样一个追求。但是还有另外一个，你会看到他们还有很多的政见，比如说这帮人也很反移民，你会经常在网上面看到这些人骂中国人、骂韩国人，这些人非常喜欢骂人，骂越南人，他们非常喜欢骂人。在那个日本的各种那种论坛上面，他们非常喜欢骂人，而且他们非常反移民。虽然说日本现在面临的很严重的这个人口不足的问题，但是呢，他们也反移民，他们就是这些事儿肯定都是中国人干的，这些人肯定都是韩国人干的，就是他们认为都是这样子。这种其实在各个社会都有嘛，对吧？我们如果说平时看那个社会新闻的话，这种人在全球任何社会里面都有。但是呢，现在我们要注意，这些人已经进入到了高市早苗的执政联盟里面，要维新会作为他们的一个代表，我们再把这波人给拿掉。第三波人，这一波人呢不在朝在野，但是呢，他们有很强大的政治行动力和政治的催票能力，就是他们会去筹集资金，然后呢为他们所支持的候选人去催票，进行那个支持，然后进行一个助选。这些人是谁？叫做神道政治联盟。神道政治联盟是日本的一个 NGO， 你可以类比于美国的枪支协会啊，他们也是美国枪支协会，就是他会去支持那些拥枪的那些政客来进行竞选，然后呢，平时他们也会做一些小册子，就是告诉选民谁是拥枪的。但是这种方法，神道政治联盟就更右了。神道政治联盟首先它在哪些地方呢？它跟维新会有一个重合的地方，就是他们也希望新宪法，他们也认为这个没有战争权是日本战后扭曲的原因，所以他们是致力于修宪的。然后呢，他们还要更进一步，他们可能会在某种意义上呢，叫做没有发动二战的二战前的那个日本，就是什么？比如说非常强调天皇的男性血统，然后呢，要求建立靖国神社供奉国家英灵的仪式，要把这个东西变成国家仪式。现在日本的各个政客属于以个人的身份去参拜靖国神社，而这帮人他们希望把参拜靖国神社变成一个国家仪式、国家大典。然后第三，他们甚至是反对女性工人。所谓女性工人什么意思？日本的女性皇族如果结婚之后是要离开皇室的。然后呢，有一波人就说，现在日本的这个皇室越来越少了，因为生不出男孩来。那么他们就说，能不能这样子，就是日本的女性皇族结婚以后，把男方入赘到日本皇室里面，不要让日本女性离开，而是给日本的女性一个公号啊。但是这波人是反对的。然后呢，这波人也反对东京审判。然后呢，这波人反对过去是侵略战争，他们对于二战的叙事就是亚洲解放战争，就是圣战。
战，这帮人搞圣战，所以这帮人是很极端的。但是呢，这帮人目前也在帮高市早苗的这个政治联盟进行辅选，所以你要看到高市早苗现在是3拨人：第一，安倍集团；第二，维新会，或者说维新会所代表的日本的右翼青年；第三，就是这些日本真正的极右派，甚至我们说潜在的军国主义者，这是3拨人。这个被说叫黄日，对，黄日嘛，黄日这波人。那好，你看高市早苗需要非常稳定的在这3拨人之间踩高跷。最糟的情况是什么？就内塔尼亚胡搞了一波抽象人，在他的政治联盟里面。现在就是如果说你不继续打加沙，那这波人就退出你的政治联盟，然后你就垮台你就受审你就很可能完蛋。所以高市早苗需要做的是什么？需要是在他的1年的考察期里面，他需要稳住这些人。现在高市早苗的支持率非常高，如果高市早苗能够稳定的度过1到2年的考察期，那么下面自民党很有可能支持他改选，重新解散议会，重新大选。到那个时候，高市早苗才会变成一个越来越朝正常人的方向去发展。这个是我对于高市早苗目前他情况的一些基本的一些观察，就是我现在不会对他进行一个过快的一个定论，就是高市早苗最后会变成一个什么人。当然也有一种可能，就是他过不了这1年考察期，那他就下去了，最后他就是一个失败者我们就不讨论了。各位观众，在政治里面大家必须要注意一件事情，就是你一旦不在台上，你说啥都是假的。鸠山由纪夫亲华友华特别好，但是呢没有用，说啥都是假的。村山富市，你看自民党的出身，但是呢不在台上，你哪怕当过老总理没有用，你说话已经没有人听了，就是这样的。人走茶凉，在政治里面非常的现实。所以呢，高市早苗现在啊，你说他有一切的事情都比不过那最大的一件事叫做在位，这就是我现在的一个观察。但其实啊，除去高市早苗之外啊，我们最近还看到了几个啊比较有趣的一个政治家，比如说像这个李在明，我觉得他半只脚已经踏入政治家的一个行列了。然后呢，还有2位君主，一个是泰国国王相对来说抽象。然后呢，西班牙国王呢，他的整个形象是非常正派的，这个是他王室的历史决定的。这2个国家，一个东南亚的国王啊，一个欧洲的国王，这2个国家的国王最近呢也都来北京访问了。所以这3个啊也是很有意思的。我觉得历史哥，你会发现一些什么东西？我来跟大家补充一下，因为刚才王骁其实很深刻的把高市早苗的问题给扒开来，所以我们在讨论问题的时候，大家一定要切记，就是说第一个一定要超越情绪，因为你一旦情绪脑上头的时候，你就看不清真相是什么。未来这1年，高市只会更加的反复横跳，你会发现他常常在国内发表一些看起来有点激进的言论，但是呢，一跳到了实务问题上的时候，包含中日韩联盟，就中日韩 FTA 在谈判的事情上，他又非常务实，而且他会愿意去推进这件事。因为大家也知道，要了解这个北京为什么以最高领导人之姿去见了高市早苗，这件事情是有很强大意义。北京的做外交，我向来觉得他们在风险控管方面是做得很好，但是为什么是这样？那另外大家有发现，尽管发表非常强硬的言论，包含中国大陆驻日本代表办事处，然后还有这个外交部发言人都讲了相对强硬的话，或者在社媒上做了一些表述。可是他有一个 damage control， 他的伤害控管这一个范围内，你会发现很有意思这个他必须得对这个高市早苗的一些言论做出回应，但是同时他也必须对于大陆的舆情做出一些回应，但同时又必须符合国家的长远的大利益。那我们都知道，对于整个中国的一个民主的伟大复兴或者中国的崛起这一件事情上来说，现在亟待解决的是东北亚这个地方，因为东北亚我们如果画一条线，是可以从北京连到首尔，连到东京，是在同一个纬度上，这个叫做中国的真正出海的路径。南部出海路径被台湾挡着，北部出海的路径是被日韩给挡着。那这个东西就是我们之前聊过嘛，我们如果把整个中国大陆的边境分成3大块的话，就是我们之前说北边过去是俄国势力范围，也就是东起朝鲜，西到中亚最多到阿富汗，南部边境从巴基斯坦到东南亚越南，这样子划成2个。这2个边境其实现在都一个是好的不得了，合作上不封顶嘛，另外一个是最左右横跳的印度已经跑来开了中印之间的直接航线了，所以就是海嘛。那出海这件事情大家也看到了，菲律宾现在软弱无力啊，他现在为了这个治水避岸，基本上快把马可斯给拖垮了。有机会我们找时间也可以聊一下他们，非常的乱。然后呢，上一次黄岩岛的生态保护执行之后呢，突然之间就保护了南海的治安，这个有点神奇。所以现在最难搞，说实在就是这个所谓第一岛链这一段。那这一段其实是整个中国的地缘政治在恢复到我们可以说是盛唐，或者是大汉，或者是甚至是明朝，甚至是清朝的时候，其实是最快。是过去其实在中国强大的时候，它都是一个依附在这个中国秩序的一个状况。我们说的天朝嘛，那当然当代不能再讲天朝，我们可以把它称之为新天朝，也就是说它是一个平等但是有显著领先的概念。这个概念我们之前在跟肖哥在对谈的时候，其实我们也聊到这件事。所以呢，大家
会看到这个部分。那这就是为什么要谈韩国，因为韩国的做法是比日本来的更聪明，而且更加灵活。因为韩国有一个强大历史传统，叫做世大主义，以小事大，世是世界的世，很多人搞成世仇的世，不是哦，是以小事大。他懂得在如何跟中国做很好的关系的时候，保持自己的自主性，而这个自主性又不会让中国感到不能接受，尽管不能完全接受，但是基本上不会到不能接受。你就看到朝韩他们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就有展现出各自的属性。当然，朝鲜是比较跳了，因为朝鲜还有二踢脚问题啊。台湾的同学就是核弹问题嘛，哈，和平问题。但整体来讲，你也可以看到金正恩的灵活的展现。但当然，我认为他个人的手腕是超越了他的父辈的啦。那你看他现在，包含在9·3阅兵的时候的展现，好，再来就李在明，我非常同意刚才肖哥的一个观点。我觉得韩国的进步派确实还是比较拟人的，而且你可以在这些人身上看到一些属于政治家的风采，包括文在寅再到李在明。其实这两位仁兄虽然出身非常像，都是劳工人权律师出身哦，但是他们其实本来是不同派，在过去从政的阶段也不到非常的 match 哦，非常的和气。但是他们现在当然是携手了，因为同样受到了李习月的打压哈，所以呢互相的做了很大程度上的和解啊。那我们就往下看，李在明呢，我觉得他厉害的点在于说，他知道他不用像日本演到那种程度，因为对比整个美国在东北亚的一个核心，或者说在第一岛链的核心其实是日本嘛，韩国是第二嘛，而且韩国相对是比较前线，所以李在明做了很多有趣的事情。首先第一个，他极力讨好董王，我们刚才已经讲过了，那3件套太厉害了，而且先去美国，并且甚至说出了过去韩国的进步派甚至是保守派一般采取的策略，就是经中安美，经济看中国，安全看美国，有点像台湾的韩国瑜的4靠讲法嘛，好，这个被人家骂了也不少，但大陆网友不喜欢啦，但是这是台湾的一个蓝营的政客或者蓝营的政治人物他向来的一个基础观念嘛，但韩国其实也是，但是他却做了一个，我说没有，新时代不能再这样了，我们一切以美国马首是瞻。所以在那个当下的时候，很多的期许李在明是文在寅第2的大陆的网民有一点失望，甚至是有一些维持愤怒的。但是回过头来你看，现在中日韩 FTA 之所以可以快速的推进，其中韩国的角色至公绝伟，它很重要，因为我们刚才说画那条横线嘛，地缘政治有趣就在这里嘛，那个线就是北京、首尔到东京，所以与其说中日韩其实是中韩日，而韩反而是扮演一个很重要的核心角色，而这个角色在过去韩国的政府里面，经常受到政党的更迭而产生反复横跳的状况，因为保守派就是尹锡悦他们这一派太过于亲日而反华，然后呢进步派太过于反日，所以那就很难连线。但是从地理位置上来看，不是中日谈好可以，你韩国不谈好你就连不起来吧。中日韩看起来是个三角形，它是条线，它不是个三角形，所以地缘影响我们这东西是很多的。你是地理位置是跨不过的嘛？你要做中日韩 FTA， 你船一定是先到韩国才到日本嘛，你的飞机一定是先飞过韩国才会，它就是这样的一个逻辑。所以我们把这个地理位置一看开之后，现在的进步派这个李在明，他比文在寅更加的懂得什么叫现实主义的操作。所以呢，因为文在寅毕竟他有更高的理想值啊，所以他做的比较辛苦一点。而李在明呢又有一个优势，他是以打倒尹锡悦上台的嘛，那这就相当于说尹锡悦的所有的事情都是错的，所以我才跟尹锡悦对着干，我民调就高了。因为尹锡悦实在是太抽象、太错了，而且还有一个点是，理论上美国人应该要支持保守派多一点，支持进步派少一点，因为进步派潜在的那一种左派思想跟美国的意识形态是天然的对敌嘛。即便是美国相对比较左的民主党，对于韩国的进步派来讲都很右，大家要了解，因为东亚的右派或左派其实都是在欧美看来都是属于左派，大家了解。因为刚刚我们不是谈到自民党为什么可以长期把日本变一个保守派，但是大家聊日本的福利是不错的太福利了，太舒服了，这在美国人看来，你们欧洲已经够老左了，那他妈亚洲一堆老左，号称右派自民党，左的跟什么一样？他只是在嘴巴上口嗨民族主义，但他在身体上很现实，什么老人津贴啊，像台湾也很严重嘛，说补假呀也不用钱啊，健保也不用钱啊，什么都不用钱，反正你65岁以上，像是一路开绿灯。我爸爸来台北看孙子最爽的就是他的高铁是半价，像这种在亚洲是常态，你知道吗？五险一金里面老人家是最重要的，对吧？因为我们有这种侍奉老人的传统嘛，孝道嘛，所以你理解这个概念之后呢，我们就可以进一步再往前推进一个有趣的想法。李在明等于是他做任何跟尹锡悦打对台的政策，美国人都不好说什么，因为确实尹锡悦太白目了。尹锡悦白目是什么？他要搞政变也不跟美国人打招呼，所以搞得美国人现在对你这个保守派就非常的不爽啊！你们竟然放着尹锡悦搞这事，没有人来跟我通风报信啊，这能接受吗？就好，尹锡悦不说好了，你里面总有一个懂事理的人来跟我美国报信嘛。我美军就住在你韩国，结果你不跟我说话，你有这事吗？你不要以为尹锡悦跑到美国去唱个美国派就没事了，没这种事，因为大家了解。
解美国人非常非常重视实际上的利从关系。老美就这样，你要怎么口嗨怎么玩，在你国际政治上都没有问题，但是你私底下的打招呼、私底下的情报的给予、私底下的这一种遵守的线，这是非常重要的。这就是为什么蔡英文懂得美国跪好跪满，他这跪姿跪的让你看都不觉得他在跪，看了一副大小姐轻轻松松、从从容容、游刃有余的过去。像我们的赖赏就是不懂咋跪，所以呢，现在每天匆匆忙忙连滚带，差异就在这里嘛。这个叫智慧的，说好听叫智慧啊，说难听叫自带看门狗性质的这个展现。李在明，或者说呢，现在这个南朝鲜，他现在已经开始转型了。我觉得这个确实是，但我们要注意一点，就是我希望跟历史哥还有跟各位观众我们探讨的一个问题，就是为什么南朝鲜转型的会比较快？为什么会这样子？李在明是一个什么情况？这个首先我们还是要回到制度，回到游戏规则。南朝鲜是总统制的这样一个国家，它和日本不一样，日本是内阁制，它是要议会的。所以说呢，日本首相的这个生死存亡啊，随时可能发生变化。就明天他如果说党内有人造反，你可能后天你就不是了。但是对于韩国总统来说，对于南朝鲜这个总统来说啊，除非你自己造反，一直有人被内韩跟反复鞭尸啊。除非你自己造自己的反，不然呢，你还是挺稳的，因为它是总统制国家，他在总统的这个任内，他其实不太需要，就是说大家一直说小心的去运筹大家的情况。而且另外一点就是第二点，由于尹锡悦是错的，那么推翻尹锡悦的政策都可以是对的，那这样就给了李在明很多腾挪的空间。就首先我不需要去叫做拍美国的马屁，我只需要把美国给哄好就可以了。或者他不是需要拍美国的马屁或者哄好美国，他只需要把特朗普给哄好就可以了，他甚至不需要把美国给哄好。所以我们就会发现，李在明跟美国聊的时候，你会发现李在明非常喜欢给特朗普情绪价值，他很放松啊。他一会儿说什么，你赶紧去建个酒店呐，我非常期待我在你那个酒店里面打高尔夫球。哇，你看呢，说的这个特朗普非常开心，因为大家要注意哦，这个是日本外务省的官员透露出来的一些信息，我们可以旁证来用到这个李在明做外交的这个身上，因为李在明应该说日韩的这些公务员之间是有很密切的联系的。日本的这些外交的公务员，他之前呢透露出来的一些信息，就是教大家怎么样子去处理这个特朗普，主要呢是说为什么安倍能跟特朗普把关系搞得很好。这里面呢他们说到了，首先啊，特朗普不喜欢对稿念，如果说特朗普现场说错话了，你千万不要打断，不要纠正他。这个是美国国务院的那些官员对日本的外务省的官员说的，就是说特朗普不喜欢念稿，所以说特朗普如果说错话，你千万不要打断他。就好像上次那个泽连斯基在白宫跟特朗普闹出来的那个事儿，你千万不要打断他，你也千万不要反对他，不然他可能现场就跟你掰。第二就是特朗普不喜欢跟他聊天的人念稿，所以我跟你说，这次高市早苗在见特朗普之前，他是说一般来说如果说你要见一个人，你大概就只是先过一遍简报，因为你到时候要带着简报去跟人家进行双边会谈的。但是呢，高市早苗是背简报，高市早苗背了1万多字的简报，因为你到时候不能带简报进场，你要见特朗普的时候你是不能带着简报进去的。第三就是由于特朗普不喜欢看字儿，所以说你必须要尝试用6年级的人的水平，把你所想要讲的事情给特朗普讲清楚，而且呢，你要让特朗普感觉对特朗普有利。所以呢，安倍每次见特朗普的时候，他会带什么？他会带图，比如说他就带一个简易的美国地图，然后上面标上哪里是日本对美国的投资，然后5个用大钱袋子放到那个地图上面去，然后上面的大大的那个标题写着 Japanese investment 5，然后大大的一个5，用那个大写字母 Japanese investment in the US， 然后下面一个大大的5，然后就这样子，就特朗普喜欢看这种东西，而且里面单词不要超过6年级水平。所以说这个 CNN 其实有的时候不是假新闻，但确实是研究出来了，特朗普不喜欢看6年级以上的文字。Tremendous 而且呢，每一次你都要带图，就是你以前带过的图，你不能说哎，上一次不是给你看过那张图了吗？不，你每一次都要把上一次的图都带着，因为特朗普看完就忘了。你要现场有情绪价值，而且呢，你必须要保持长线服务，你的售后必须要好，你要做好特朗普总统的情绪售后。OK， 那我们来看一下李在明是不是全部都做到了？李在明全部都做到了。李在明是给你情绪价值，然后呢，直接告诉你我们投，然后呢，投什么？你想投什么我们就投什么。你想投酒店，我去你的酒店打高尔夫。然后呢，什么给钢笔，钢笔你签一下吧，你签完这个钢笔，我就觉得这个钢笔很好，我来收藏一个，就是各种方面让你觉得哇好爽。那这是李在明，但是同时你会发现，他在国内说了，你在反华，他把反华跟尹锡悦挂钩了，所以他就说你反华其实是在停
挺尹锡悦，这是他给他选民的交代。你看，之前在选举之前，他就已经跟他选民说了，为什么我们要掺和人家的两岸问题？我们看北京的时候，我们是你好；看台北的时候也可以你好。中国人之间的事情关我们韩国人什么事？我们韩国人就是你好，你好，做生意。这是李在明对他的选民说的。那赖上的耳朵流血了，你知道？然后呢，李在明对国内的交代就是什么呀？就是为什么我要打击这些反华的人？首先呢，你在无中生有，你在搞坏我们韩国的外交环境。然后另外就是这些人其实是在借着反华在挺尹锡悦，他其实在反对我们韩国的德摩克拉西体制，所以我们必须要打击这波人。哎，你看他这个一搞下来，一方面挺了自己国内的选民，一方面又稳固了自己的权利，又打击了尹锡悦等等的反对派，又讨好了中国，然后他又把特朗普搞得很爽，他又没有掺和到两岸问题里面去。所以我们就说，李在明在这个时候给自己找到了一个非常好的生态位。李在明用自己手里面一下收来一堆牌，他看了一下之后，在各个方面打出了一堆牌之后，他发现打顺了，而且呢，把自己的国际空间给打开了。之前尹锡悦搞2年，把这韩国国际环境搞成什么样了呀？真的是 G7 都不太好玩了，意大利都看不起你韩国啊！大家看韩国都跟看笑话一样。现在突然发现，哎，这个小国里面出来了一个政治家，所以我说韩国现在把路给走宽了。我们再回到日本来，为什么说日本跟韩国它还是有具体根本区别的？各位要注意，韩国不是第一岛链，美国在韩国搞的那叫半岛问题，韩国在整个美国的战略中自成一个体系，它是一个冷战遗留，而日本有另外一个体系，那个体系叫做第一岛链，而这个第一岛链是从日本开始一路拉到菲律宾去，这里面刚好有一个地方有一个武装力量叫做台湾地区的国军。所以说各位，我们又拉回来，我们现在把我们的情绪放到一边去，我们来提一个问题：台湾有事儿是不是日本有事儿？台湾有事儿是不是说明第一岛链开始出事儿了？第一岛链如果出事儿了，是不是日本出事儿了？确实是这样。这个战略啊，我跟你说，你如果把个人情绪给放到一边去，我们不要把国家拟人化，我们把情绪放到一边去。这个战略判断，如果你今天是一个美国的战略家，你的目标是遏制中国大陆的崛起，或者说你今天是一个日本的战略家，然后呢，你还是一个亲美的，或者说你是一个安倍体系里面的政客，你的一个战略判断是不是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就是说，当我们来看到这些的时候，是不是这样的一个情况？确实是这样的一个情况。但是对于日本和韩国，虽然他们的情况不一样，但是对于他们来说，合理的政治选择其实是一样的。你如果说高市早苗他决定一路走到黑，当在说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的时候，他应该不需要遮遮掩掩，他不需要我不撤回这句话，他甚至可以直接回应啊，那就干。他如果真的是一个极右翼，那他的回应应该是那就干。如果他这样说的话，他会非常讨好神道政治联盟那波人。来，各位，我们来跟着我的这个分析，我们继续往下往。那他为什么不这么说？因为我认为他现在的目标，他说的这一切话，只是在说给他的国内的支持率，他并不想跟中国发生什么。然后呢，希望搞出一个独立的军事战略，或者希望获得独立的战争权。各位要知道，战争权是什么意思？现在日本的军事环境是什么样的，和他们如果有独立的军事环境是什么样的？日本目前的这个军事战略叫做美日安保条约。美日安保条约里面有一个很尴尬的地方，就是日本不发动战争，但是美国发动的战争不算战争，日本是要跟美国的，要做后勤。如果日本有独立的军事的这个，就不单单是防御权，它如果有宣战权，那么宣战权的意思是什么？历史哥，如果你今天有了宣战权，它的意思是什么？掌握自主性、主动权，就是你可以宣战，你也可以不宣战。对，你也可以不宣战。重点是不宣战的权利，因为在美日安保里面，一旦启动这个条款，日本有1/5的土地是可以任由美国人来使用作为战争的一个目的啊。那这个是非常不一样的状况。我们今天平心而论，如果说我们把个人情绪抛开，虽然一方面我们已经强调了，就是我甚至有很多节目我都已经说了，所以说大家不要再去质疑我的立场是否爱国。我自己都有节目说了，我说日本它今天在美国的控制之下，然后呢没有清算2战的情况下，日本确实是一个反华体制。但是日本有能力跟中国开战吗？日本今天的老龄化，日本今天的财政，它的整个国债拉到200%，日本有能力跟中国大陆开战吗？连中国人都知道，如果日本人开战，好多中国人都很开心，这次不要投降哦。难道日本人不知道吗？日本人都知道啊，日本人也知道啊。日本人说，因为这次开战了，我们好像没有机会投降了，所以日本人也知道。那么好，我们可以说这里面有一个可能性，就是日本不玩崩的情况下，政治有很多种可能性，确实有一种可能性是日本玩崩了，最后呢，中日之间有一战。但是呢，如果从目前来说，还有这么一种可能性，叫做他需要用反华作为一个口号，争取军队的更大的独立性，让日本的军队的独立性只能从一种情况下独立出来，叫做从美国的控制下独立出来。中国大陆不存在控制日本的，日本如果想要有独立性、有自主性、有更
更大的主权，这一切就是4个大字：忤逆美国。所以对于日本来说，我不能够卷入对华的战争，这个其实才是日本，如果说是一个合理的日本政客，他今天要想的是什么？他今天想的，我不能卷入对华战争。如果我一旦卷入对华战争，那没戏了，那下一步就是被中国摧毁。一旦哪天中美之间出点什么事情，被中国摧毁，对于日韩来说，反正我是当不了大哥的。日韩已经没有当大哥的这种幻想了，韩国从来就没有幻想当大哥啊，这个不好意思。日本已经没有当大哥的幻想了，日本从被打趴了之后就已经知道自己是个洗斤几两了。但是日本要知道，在新的秩序之下，未来如果发生一个新的秩序，所谓的新秩序只有2种可能性，就是美国赢了或者中国赢了。在东亚这块，虽然我们一直在说多极化，但是在东亚这个1亩3分地儿里面，只有2种可能性，就是美国赢了或者中国赢了。其实这就是我刚才讲新天朝观的问题嘛，就是说表面上中国在重新营建一个更多极化，然后更加的彼此互相尊重、合作、和气生财、深度的一个互动，包括我们看到 RCEP， 包括这个东协加急，但是它一定有个显著领先嘛，所以这个一定要有一个核心，这是必然的结果。所以这就回应到刚才肖哥所说的这个日本的这一块，而且日本跟韩国，我补充一个看法啊，因为在台湾的一个观念里面，一直我们都是把韩国视为第一岛链，在一些美国的战略的讨论里面也是，但是其实刚才王小点到关键，韩国可以不参与第一岛链，因为它可以是，它也可以不是，毕竟它是个半岛，然后它的地缘政治其实它又像个岛，因为它前面卡了一个非常封闭的这个朝鲜嘛，所以这个就是韩国它的灵活性，只是过去的韩国的领导人没有这个能力把这件事开发出来，还有一些主客观条件的限制。我不认为文在寅的能力是输给李在明，但是他确实没这个主客观条件的限制，而李在明就遇到很好的一个机会。回到刚才讲日本的话，其实作为一个支撑王骁论点的一个说法是安倍晋三的做法。当安倍越做越稳的时候，他已经成为一个超长期首相，就是日本史上最长的首相的时候，他的具体做法就是你会发现他试图在修补这个北京跟东京的关系，非常显著的，而且当时其实已经谈到了差不多了，就是要让中国国家领导人到东京去拜访，然后要开启一个中日领导人的一个高峰会，就要在日本。如果是这样，那是一个巨大的突破。而且安倍晋三当时因为他长期首相化，他出现一个特色嘛，你美国总统一直在换嘛，但是我安倍晋三久在其任，这也是他的相处川普的底气啊。你川普在怎么样，你是新来的总统，可是我是一个长期的一个首相，我觉得这个就是说他的一个底气出现的时候，其实差一点要成功，只是当然这个总有黑天鹅嘛。那你说这样的一个战略，作为一个长期在安倍内阁里面做这么久的一个重要阁员的高市早苗，他懂不懂？他绝对懂，而且高市早苗是个学霸，他其实相当懂。他只需要做一件事情，就是 copy 安倍。而安倍如何处理国际关系，就是在窗口期快速处理。你会发现安倍的整个外交政策完全是跟着美国总统是哪个党来走的。虽然说赖清德很想学安倍晋三，但是赖清德不是一个好学生。安倍晋三是什么？你看到安倍晋三在特朗普上来之后，他是先观望，因为特朗普说要跟中国搞，他就好 OK， 我先跟中国搞。结果他发现特朗普其实没有权力搞中国，所以他后面他在跟中国进行修补。因为你知道，在19年、20年的时候，中美之间已经进行了相对来说有效的谈判。所以说，在安倍时代的末期，安倍是去北京去进行访问，而且去推动中日关系的。但是为什么后来他一下子180度又调转了，又搞出来什么台湾有事就是日本有事？因为民主党上台了，民主党开始有一套新的话术了，所以他需要有新的东西来接招。那么对于高市早苗来说，你现在在特朗普时代，你需要做的是什么？他需要做的第一是在特朗普想要退圈的时候，他能不能接住这个茬，把日本争取到更大的独立性。一旦未来民主党上台，那日本如果说没有从这个战车里面挣脱出来，很有可能日本就要被迫绑上这个战车了，那就有可能跟中国发生擦枪走火的事情。所以说高市早苗必须要借助这4年，首先他要坐稳自己的位置，然后在剩下的时间内，如果说能够跟特朗普用某种交易的形式来争取日本更大的独立性，这是他可以做到的事情。而且呢，这是他如果说学习安倍可以学到的东西。一旦下一届是民主党的话，那这一些事情都不成立了。而我们看到台湾就是赖清德完全是没有学到任何东西，他几乎是按图索骥，他就是相当于把美国给拟人化了，他属于不是一个高明的政治家，这确实也不是高明政治家。他以为美国人都信民主党那一套，他甚至完全没有做特朗普上来的预案，因为他让萧美琴做副总统，让萧美琴做他的副手。萧美琴跟民主党的关系好，他本来的意思是让萧美琴去搞对美关系，现在的萧美琴去美国能搞的就是吃闭门羹。现在所有的台湾的这些他的这个利益集团的人去美国都是吃闭门羹。你看之前那个林佳龙林先生不是去纽约嘛，请人吃饭，所有人都不来，
他还直接呛 CNN 是 fake news， 这一点跟中跟川普合在一起了。你知道，台湾和日本都是霸权的挂件，但是呢，现在我们已经可以看到了赖清德，或者说整一个的民进党的赖清德的派系和赖清德的利益集团里面完全没有真正懂美国权力结构的人，他能够把萧美琴推为副手，就已经说明了这个问题了。而在另外一方面，日本现在到底会怎么做？我的建议，我觉得咱们走着瞧，就不要太着急给高市早苗下这个定论。当然，他现在炒作台湾问题，我们在面子上面是必须要抨击他的，但是他到底会怎么做？未来会不会变成一个抽象人，还是呢，他慢慢会变得越来越拟人？我觉得大家可以来看一下。最后给历史哥，所以最后我们做一个贯穿，大家可以看到这一轮的地缘的还有外交的新的状况，事实上是整个2025年在收官的时候，它一个态势的爆发。因为2025年我们看到了太多的东西了，包括新的武器，然后包括了整个这个实战上面的一些变化，还有包含像是俄乌情势、以巴冲突、中东的，甚至我们之前谈过了巴基斯坦都变成了中东的核武保护伞，这种非常激烈的地缘政治的变化的时候，它在2025年的下半年集中爆发是在东亚形势的转换。而这个东亚形势的转换可以看到的是，美国它只剩下旧脉络控制着第一岛链，但是这个旧脉络的控制，它没有办法长出新的东西，所以大家就在这里面开始做文章，聪明的就借势就吐脱，而且还上了一层楼。李在明形势相对没那么好，而且他起步的很晚了，像高市早苗，因为他才刚上来嘛，所以他必须还有一些转换期。可是他也看到了一个窗口。那最笨、最愚蠢的就是赖清德，就是他在这个里面不但输得彻底，而且拿不出任何时机说服美国人。美国人是非常重视实力原则的，结果他在大罢免里面输得一塌糊涂。他所重用的人，如何去做所谓外交的人、涉外事务的人，萧美琴、沈伯洋，然后林佳龙，还有所谓的口译哥，这个是以前帮蔡英文做翻译，然后后来派到美国去，大概跟我们差不多年纪的，看起来很清新，但问题是民主党欣赏这种小鲜肉，共和党那些大老叔谁理你啊？然后这些人就都是做民主党线的，就根本没有空间。他为什么那么相信沈伯洋？因为沈伯洋拿到了索罗斯的开放社会基金会的钱嘛，开放社会基金会是拿的是 USAID 的钱嘛，然后马斯克就把这个事情丢出来说，你看看开放社会基金会都是这个拿 USAID 的钱在这个里面，所以好像看起来哇，沈伯洋真的在美国是线人啊，他有能力呀，好样的，很有能力是不是？第一个你在美国吃了闭门羹，第二个他绝对想不到中国大陆直接通缉他，所以我说这是一个整体地缘政治加外交态势的爆发，而北京看到了这个窗口的时候，他是把这个窗口拉得更大，而且我开始四面出击，然后还有就是我所谓的这个欢迎式的出击，把你们家的君主带来，包括挪威外长马上也要来了嘛，那这些具体的招式，然后做不好的不让他来，德国外长就来不了了。那这就是一个我来决定，我来控场，我来主控。所以2025年我们看到的最后的时候，是看到了外交的重点或者是大平台，其实在北京。而这个以北京为辐射中心，就是东北亚、台湾问题。这个朝韩的问题、日本的问题、中日之间的问题，甚至进而往外再辐射，再往外就扩展。而这里面被打了一个找不着北，真的就是现在民进党他不知道要怎么做，他现在在争取年底之前可以用过境外交的形式通过美国嘛。但上次极其丢脸啊，上一次去美国过境点叫做夏威夷，回程点叫关岛，跟赖清德评级的叫关岛总督。全世界哪一个自称为所谓主权国家好了，或政治实体的领导人去跟殖民地的总督做外交，说这叫外交史上最大突破？我也就觉得民进党这种死皮赖脸吹得出来，但他真敢，真丢死人！反正你就觉得非常荒谬嘛，那怎么会有这种事情？自降格局到这种程度，然后他觉得洋洋得意，其实他心里是发虚的。这也是为什么通缉令出来之后，你可以看到沈伯洋慌成这个样子，他的身份全部都暴露了嘛。第一个，他在美国那边已经没人撑腰了；第二个，现在没有想到一个通缉令下来，他甚至只能直飞德国，他连转机都没办法。他还敢去香港转机吗？他还敢去就是卡塔尔转机吗？他敢去新加坡转机吗？那试试看嘛，反正你都能试嘛。所以现在大家在沈伯洋的这个社群媒体下面最喜欢留言的是什么？委员多出国去玩啊，好好玩啊，支持委员公费出国，大家就很懂这个。所以我觉得这个是一整个，我们把这概括之后，那一些线都在慢慢的发酵。所以今年是变，而我说明年是升就是往再上再升一级，我们会看到很多东西。
东西在升阶当中，而这个升阶就是基于今年的变局的一个改变。那所以今天我们把这整个贯穿下来之后，其实它那一条线是很有意思的。那最后又回到了台海问题的处理上，这也是为什么最近我们可以看到北京在处理台湾问题上面的积极度跟各方面已经从法律战进入执法战，而在执法战的同时呢，在欢迎台胞的力度也在不断加大，包含像馆长上一次再去的时候，非常明显是景点是选过的嘛，谁会从北京跳丹东，丹东跳厦门，厦门跳漳州，这是有意思嘛？12天这个像是在玩跳棋一样，跟他之前以一个定点为核心去逛，那一次上海的时候非常自然的，官方没有任何色彩的，只是都要靠像王骁跑断腿去到处去申请，还要被贴上标签说哇，历史哥跟王骁啊，这个绝对是中共同路人呐。现在我们呢已经被贴上这个标签了，没错。而且啊，有人专门为我们写了一长篇的纪实文学报道。我跟你说，所以这个事情啊，这3张通缉令加上啊这一个报道，我们下一次啊专门把这个做一期节目，跟大家说一说这里面啊发生了一些什么事儿。所以做个最后的总结，就是我们可以看到整个风势的改变非常的剧烈，然后在尤其这个具体反映到台湾的时候，它的剧烈程度更甚之。所以又回到我们之前导聊过的一个观念嘛，当台湾的抗中的意识在减弱的时候，它其实也是具体反映了整个国际地缘政治的变化，包含最新台湾民意基金会游盈隆所做出来的自认为自己是台湾人支持台独的民意掉了快10%，这都有很强烈的风向的改换。虽然台独还是自吹自擂说没有啦，那是因为赖清德执政不好，所以它绝对有大环境因素。然后具体反映，包括我们上次去上海遇到的台湾光复80周年纪念在大陆实体化，明年度要升一级了，孙中山先生160周年诞辰扩大举办，这里面太多有意思的东西了，所以又来一个经典的导式结尾。当我们把整个地缘政治探讨之后，你就可以看到台湾的一些缩影啊。那也希望今天大家提供一个比较好的思路。这一期啊，这个是聊得太开了，聊得特别远，还有很多没聊的，所以我们要督促自己下礼拜要赶快再加紧更新一下。今天我们就其实是把这个高市早苗和李在明，我们其实相当于做了一个比较，然后呢，我们也是拉到整一个东亚的目前一个战略转换的这样一个情况，相当于是一方面是两岸问题，一方面是东北亚的问题，然后呢，一方面我们就把它串起来是一个第一岛链的问题，然后呢，其实这上面还笼罩着中美问题，这就是东亚到底有多复杂，千万不能因为任何人的一句话或者一件事情，我们就去把它进行一个很简单的一个直面的判断，这里面肯定是有各种条条框框、兜兜转转，然后弯弯绕绕的。这个呢，其实也是啊，就是政治的有意思的地方。也欢迎啊大家继续呢能够关注我们导连线，我们每一次呢都会把这些东西啊，这些弯弯绕绕，尝试帮你起码挖出来几条，让你看新闻觉得更有意思、更爽、更能看懂。至少吃饭的时候可以跟你的朋友吹个牛逼，这也就是我们的工作了，好吧？那我们今天就聊到这里啊。最后大家记得啊，这个长按点赞3连啊，然后呢追踪起来啊。那另外呢，也欢迎大家在 YouTube 啊订阅我跟王骁的频道啊，让资讯呢随时都可以有最新的更新啊。那最后还是再讲一下啊，我们要继续呢超越极限，变得更强。我们下次再见，拜拜。